Hello YouTubers，我是克里斯汀。夏天已经到了，各位会不会跟我一样想要吃一些炭烤烟熏的料理？不过嘴炮打打很容易，有的时候真的要做炭烤烟熏，一定得要面面俱到。不过呢，好在有了它，就可以让我们通往炭烤的天堂。最近刚出版的这一本《炭烤烟熏大全》呢，它就教了各位简单的7个步骤，让你直接从炭烤卤蛇变成烟熏高手。那今天呢，我就要用非常概括的方式去跟各位介绍它书中的7大步骤是什么。精通烟熏的第一步，首先你必须要找到个适合自己的炭烤烟熏炉。书里面建议你可以选择像是锅式的炭烤烟熏架，或者是直立式的炭烤烟熏桶。那如果你今天只是想要追求方便的话，那你可以选择使用瓦斯炉的烧烤架。最后，如果你是一个喜欢出难题、想要在室内进行烧烤的人的话，你可以选择像是 Stovetop Smoker 炉灶型的炭烤烟熏炉，或者是手持型的炭烤烟熏炉来完成。挑选好烤炉以后，第二步就是要选择你的燃料，一般来说就是木炭。但是单纯的利用木炭来进行烧烤，有的时候你没办法带出那种木头的烟熏香味。那这个时候你就必须要使用木材来替你的烧烤增添各种不同的风味。像橡木的味道就非常的浓郁，适合烟熏肉类跟海鲜。而经典的苹果木呢，就是让你烟熏培根的超级好朋友。而牙买加胡椒木呢，则是制作牙买加辣鸡 Jerk Chicken 的不可或缺的木材。那因为木材的种类实在是太多了，各位一定要去读书里面的内容，它有更详尽的介绍。另外，像是西华饭店，他们就是利用自己的酒桶木来去替他们的干式熟成牛排复味，增加一个烟熏的味道。至于中式的做法呢，各位可能有听过利用像是茶叶或者是米粒来去增加一种它特殊的香气。第3步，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想要成为一个烟熏炭烤的大师，手边有一个烟囱启动装置来帮助你轻松点燃木炭，也是非常合情合理的事情。另外像是喷灯、防止烫伤的焊工手套，以及储存木炭的金属垃圾桶，或者像是专门探测食物内部温度的金属探针，它都是一个专业的炭烤烟熏大师需要具备的工具。当你准备好给息之后，第4步就是要准备调味食物喽。首先你要先利用卤水来浸泡食材，来帮助你的食材去锁住水分跟入味。那这个时间通常要到8到12个小时。接着下一步，你要把你的肉先擦干，然后抹上你的腌料。腌料呢，它就有各式各样的方式跟大家的喜好跟味道的不同。书里面它有介绍一个非常简单的5、4、3、2、1的一种腌料的制作方法。所谓的5、4、3、2、1腌料粉呢，就是5汤匙的红糖、4汤匙的盐、3汤匙的胡椒、2汤匙的五香粉跟1汤匙的洋葱粉。所以接着你在烤的过程当中，你可以利用油脂，也就是奶油或者是肉本身的油脂，来去不断的去 baste， 也就是书里面讲的举油这个动作，那帮助你的肉保持水分，然后让它的那个味道可以重新的再回到它的肉里面。最后，当你烧烤快要完成那个阶段呢，你再刷上你的烤肉酱。这个目的主要是避免烧烤酱它里面的糖分烧焦，让它的味道变得不好吃。第5步呢，就是选择你的烟熏手法，因为烟熏的手法其实太多种了。大体上手法的分别，你可以把它分成冷熏、热熏、烟熏炖煮，或者是甘草烟熏以及茶熏等等，听起来真的很可怕哦。书里面真的超复杂的。那烟熏的方法没有一定，各位就依照适当的时机使用适当的方式，或者是自己的喜好去调整就可以了。但各位要记得的是，炭烤烟熏并不等同于烧烤哦。我之前自己也会搞错。那你在烟熏的过程中，记得一件事情，就是慢工出细活，要对它有耐心。第6步就是要教大家如何去点火啦。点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呢。大家谨记一个原则，就是空气多等于热气强，空气少热气就弱。木炭你可以利用烟囱启动装置来帮你点火，木材呢则是可以利用书中教你的帐篷点火法或者是木屋起火法来完成。最后的第7步，终于到了判断食物是否熟成。简单的方式呢，你可以利用手指去按压你的肉，感觉它有没有回馈感，或者是它够不够硬，那你可以利用这方式去判断它有没有熟成。或者是你也可以利用探针温度计去看看肉的中心温度有没有达到理想的温度。但是当你把探针插进去，你一定要先等待个30秒钟，而且你必须要避开骨头的位置，不然你的温度就会测不准。OK， 稀里哗啦讲了这么多，各位跟我一起冷静一下。
碳烤烟熏的手法跟步骤的确蛮复杂的，但是如果你有兴趣要把它当做一个兴趣来经营的话，这本书的确是可以好好的参考一下，因为它里面包含了非常多的知识。我们刚才讲到的那东西只是书里的冰山一角而已，它也提供了非常多的食谱，有些你根本意想不到可以拿来烟熏碳烤的东西，它通通拿来做了。像是什么布丁啊、饮料啊、甜点啊，全部都可以烟熏，真的很神奇。OK， 所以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参考一下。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分享或者订阅频道。有什么想法，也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们继续讨论。那我是克里斯汀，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喽，拜拜。